伯爷，伯爷，你怎么喝成这样了？花花，恕母在这世上再无亲人了。说什么呢？我不就是你的亲人吗？是，花花说的是。幸好有你，若是连你都不理我，恕母将无所依。说什么傻话呢？我怎么可能会不理你呢？那就好。夜雨化成秋，醉宫中，梦未生，泪先流。千代双眸，盈盈手，薄妆难掩真恨流。龙月至床头，你何愁？误入情深舍你一曲回肠柔。不管是什么烦忧，花花都希望伯爷能够坦然告诉花花，让花花与伯爷一起承担。胭脂泪，浮空楼，朝雨晚风为谁游？生生念，生生念，念白头不要走。此缘。生生念，生生念，我不走。白头此生此缘。花花，世子，我怎么会睡在这里啊？你还敢说？昨天晚上你可真馋死人了，死抱着我的大腿不放，我几番想离去，都无法脱身，好痛啊！在下为何会抱你大腿？我怎么知道你干嘛抱我大腿？在下当真如此失态，世子多有得罪，还请见谅。哎呀，我是无所谓了，只不过你跟我姐还没成亲，你就这样死缠着我姐，对你的名声不太好吧？好在昨晚我一时尿急经过，挽救了你的名节。哼，多谢世子。敢问，昨夜我可曾有冒犯到花花？姐夫当真不记得了？毫无印象。哎呦，那可怎么办啊？你这昨晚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你却不记得了？这难道我昨夜可是对世子做？姐夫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会负责，绝不退位。完了！